今天老佳姐给大家准备的五道推理智商测试题，据说啊，全部都答出来的人在现实生活中也是一个妥妥的学霸。我们一起来进行脑力激荡，看看你能答对几道题。第一题，有两个小朋友坐在沙滩上玩沙子，这时他们发现了一只小鸟，这只小鸟掉进了一个又窄又长的洞里，以至于它飞不出来。小朋友们不敢使用树枝，因为这会伤害到小鸟。那么请问他们应该怎么做？怎么样才能解救这只小鸟？我突然想起我们小时候学过的一篇课文，叫做乌鸦喝水。往瓶子里放入小石块，水就能溢出来。如果我们往洞里面堆放沙子，那小鸟会不会被挤出来，然后被顺利解救呢？你们还有什么不同的想法吗？第二题，小杰被人蓄意谋杀，死在了雪堆里。雪地上唯一的足迹是在两条平行线之间。请问你能推断出什么线索？足迹两边还有平行线，那由此可以推断，平行线应该是轮子之类的东西。那么凶手一定是推着推车，或者是坐着轮椅的人。您觉得我说的有道理吗？还有什么不同的想法，可以在评论区讨论一下哦。第三题，小赵开着车在一个风雨交加的夜晚中行驶，突然他看见了三个人在巴士站等车。第一位是一个多年不见的朋友，曾在以前救过他一命。第二位是一个年迈的老奶奶，看起来身体非常不舒服。第三位是他的梦中女神，他的车只能多载一个人，他应该怎样解决当下的局面呢？咱就说啊，那车怎么这么小啊？这也太难选了。如果选了梦中情人的话，岂不是见色忘友？如果选了自己最好的朋友，那老奶奶也太可怜了。这车不一定要自己开啊，可以让好朋友开着自己的小车车送老奶奶去医院，然后自己留下来跟梦中情人来一场雨中邂逅，多浪漫多完美啊！第四题，途中有四个人，其中有一个人是逃犯。A 是一个老奶奶，她面带微笑，手里拿着购物袋。B 举起双手，并将手摊开。C 叉着腰，正望向别处。而 D 戴着帽子，脸上露出微笑。请问谁是逃犯？想不到这四个人中间居然有一个是逃犯。那么逃犯有什么特征？对了，逃犯一定是戴着脚铐，对不对？这老奶奶明显不是逃犯。那第二个长得比较凶的男人，脚上也没有脚铐。我觉得这个女人和戴帽子的男人其中一个肯定是逃犯。那我就选第四个戴帽子的男人吧，因为他看起来鬼鬼祟祟的。第五题，那是小尼在岛上的第一天，他出了一场摩托车事故，并失去了记忆。当他在医院苏醒过来时，他看到了三个女孩正坐在他的床边。他们每个人都说他是他们的男朋友。左边的女孩说：亲爱的，我好担心你，那到底是怎么发生的？中间的女孩说：亲爱的，你还记得我吗？我是你的女朋友小何。第三个女孩说：亲爱的，你怎么样？我买了一些好看的衬衫给你。请问谁是他的女朋友呢？这是在拍偶像剧吗？男主失忆了，突然冒出三个女主角，那到底谁才是他真正的女朋友？作为小尼的女朋友，应该是非常关心他的伤势和生命，不可能在住院期间还有心情买衣服，所以先排除第三个女孩。那女孩晒得黑黑的，像是度假度了很长时间一样，可是小尼去度假才一天时间，所以第一个女孩也排除掉。我得出来结论是第二个女孩是小尼真正的女朋友。接下来我们来公布答案，他们应该往洞里填满沙子，这样小鸟就能顺势起来。一道题我答对喽！果然啊，小时候学好语文还是有很大的好处的。凶手是一个坐在轮椅上的人。第二道题我也答对了，看来我的推理能力还不错嘛。他可以让他的朋友开车带老奶奶去医院治疗，而他则陪心目中的女神共度美好的时光。第三道题我也说的没错，有时候啊，换个角度去思考问题，很多难题就能迎刃而解。你们说我说的对吧 ？A 是，因为他手上的袋子里装着一把枪。这题我答错了，果然人不可貌相，海水不可斗量啊。第一个女孩晒得太黑了，不像是度假的第一天。第三个女孩也不是，谁会在男朋友生命垂危的时候购物呢？所以小何是她的女朋友。哎，不过第五题我答对了，就是嘛，对自己喜欢的人关心啊是藏不住的。宝子们，你们一共答对了几道？